尊敬的建来法师，诸位大德同修，大家吉祥，阿弥陀佛。早上有同修问了一个问题，应该刚刚老和尚都回答这个问题了，所以不理老和尚教诲啊，什么问题都能解决啊。他有提到昨晚看了老法师短片呢，有提到心不定啊，就难开悟。因定才能开慧啊。如果身为一位护法啊，尤其是大护法，责任重大，他们需要处理许多人事关系和钱财管理，心必定比较浮动，就像您说护法的人际关系比较复杂，弘法的人人际关系比较单纯简单，那么是不是弘法或者静修啊，会比护法更容易开悟，更容易往生呢？哇，这个问题假如没答好啊，可能护法没人要干了啊。我开始流汗了啊。好，护法功德大过弘法哦，因为护法难度确实啊比较大哦。那刚刚师长老人家也说了我们在道场当中啊，看到一些不如法的情况啊，是怎么样？正常的所以老和尚有一句法语啊，我们常常放在心上啊，不容易生烦恼。别人错的也是对的，我对的也是错的这个乍听之下有点沙博啊哈，这个脑子有点转不过来了这个听法我们说依义不依语啊，就是别人错的也是普遍的现象，正常的现象刚刚师父有没有解答了？引了《无量寿经》先人不善，不是道德，无有愚者，殊无怪也我们很客观的来看我们现在整个弘护的状况，修学的状况，大家都不是从小学的根基啊都不够牢固不知道大家听了刚刚老和尚回答了几个问题心里有什么感受没有？因为我们都是处于干部的位置，是吧？刚刚那些问题都是觉得干部有问题，是吧？那我们在听的时候啊，我们产生什么心态？你们都不知道我很辛苦吗？还看我什么毛病啊？这样的你看，哇，老和尚骂得好，骂得好，这样对不对？所以我们听经的态度很重要我们时时要保持一个中恕的存心
中庸有讲啊，忠恕为道不远。啊，道就是真心，所以忠恕的存心呢、啊，跟我们的真心是相应的。啊，哎，看，哎，这些问题都是可能组织里面的人觉得我们做领导有问题，我们能理解，这个叫恕。我们不指责他们，可是我们有忠，忠是什么？严以律己。哎，他们提醒自己呀、啊，要做的啊，让他们更没有话说。哎，我们就用这样的心境了。哦，所以佛经说，善用其心啊，才能成就殊胜功德。啊，今天我们在听老上讲经。假如我们没有忠恕的存心呢、啊，那很可能我们听老上这些教诲，我们可能边听边在想谁有过。那这样我们自己就不得利益了。啊，听经应该是越听，哎，越察觉自己的过失，啊，越听越心平气和，啊，越能包容。哦，哎，这个听经的心态就会决定我们的收获了。啊，我有时候在分享课程呢、啊，啊，因为啊。有时候讲台比较高一点，啊，有时候看有一些夫妻来听课，啊，哎，在讲的过程呢，这个先生就会，就看那个太太有没有专心听，哦，然后那个眼神就，你看老师在讲你了，要注意听哦，哎，假如是团体里面的人一起来啊。啊，听着听着，我也看人家在瞄别人了、啊。你说这样的心态听经啊，不止得不到利益啊，我看呢，我讲的还会增加家庭团体的冲突，是吧？一回到家第一句话，你看老师今天都讲你，都讲你了。哦，那我就是。我不杀伯人，伯人却因我而死啊！哦，所以，哦，所以我们在讲台当中看到，哎，那个眼神不对了，赶快要再补几句啊！哦，这个听经啊，有一个很重要的心态，就是我讲给我听的，哦，不是讲给别人听的。哦，所以老和尚常说啊，当机者。啊，这个是讲给我听的。好，啊，学问深时啊，意气平。啊，我们有真正的道德学问呢。啊，你看别人，你听别人讲，不会常常动情绪。啊，我们能包容了，那情绪就不容易动了。哦，所以老和尚刚刚的分析，其实也在教我们忠恕的存心。啊，引《无量寿经》，先人不善，不是道德；无有愚者，殊无怪也。这个就是恕道。恕这个字啊，不能虚于离也，要时时带在身上。啊，这个是。子贡在《论语》当中问孔子：“啊，有一言而可以终身行之者乎？啊，终身奉行的，一言其实就是一个字了。”啊，孔子怎么回答的？其恕乎？就是这个恕字。啊，其实恕就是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我们设身处地的来分析一下啊，刚刚
老和尚提到了，好，这个因为对日抗战呢，啊，对整个中华民族的影响啊很大，哦，啊，他老人家是有受到啊传统的教育，啊，老人家提到他很感恩，很受用，哦，所以为什么他老人家全心全意在弘扬文化，啊，在办一条龙学校，因为他是很。他的是受益者，他感触很深，他知道老祖宗教育的智慧。好，那我们现在啊，又要弘法，又要护法，啊，因为没有人做不行啊。那我们客观的了解。哎，自己不是从小学的，啊，我们的同仁也不是从小学的，好，那我们要有配套措施才行了，啊，我们总不能，进了佛门去造业，这个不是我们愿意的事情，啊，佛门是很好积功累德的机会。哦，那有佛法就有办法，哦，不然大家都觉得很难了，都跑掉了。哦，那诸位仁者，哦，我比你们较歹命啊，哦，我又要弘又要护，哦哦，不过呢，我现在还活着啊，而且大家可以观察一下，看我的笑容是越来越少还是越来越多啊？啊，有没有看的都笑不出来了？啊，这个大家可以观察一下啊，顺便互念互念我。哎，好，那老和尚是啊说了。啊，他是三不管，不管人，不管事，不管钱，啊，我是三个通通管。哦，那你们一看，嗯，这个陈德华是不听话啊。老和尚说三不管，他那么好管，啊，与其好管哉啊。于不得已也，啊，你们要多理解理解我哈，啊，因为我现在在管的事情都是老和尚让我管的，啊，因为每个人的因缘不同，啊，老和尚遇到了韩馆长，韩馆长管了，哎，所以老和尚较好命，啊，老和尚福报大，他感得那么好的护法。但其实我们是相信佛菩萨安排，自己不操心，相信信为道源功德母，我相信了这个道理了，我在任何境界都在练不要分别不要执着，因为佛菩萨派这个因缘来就是教我怎么放下分别执着，都在成就自己的，但是前提是我们要相信佛菩萨安排，啊，自己呀，不操心，啊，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啊，在22年前，啊，我听了老和尚一片光碟，啊，不知道，啊，有一点年纪的人有没有听过这一片，啊，啊，5年做真菩萨，啊，那时候老和尚在新加坡。5年做真菩萨，哎，这个专题你们有没有听？有听过的举手一下。哇，那我算资历还算有一点资历的人哈，哦，啊，我当时候老和尚呢已经在澳洲开始办学了，那希望啊在澳洲办佛教学院，进一步办佛教大学，
那要需要师资啊。哦，所以老和尚讲到了，啊，谁愿意发心？哦，因为需要师资嘛。哎，我们五年之后，啊，有20个人，我们就可以办学院了。啊，谁愿意来啊？没关系，我们那个床换成上下铺。啊，谁愿意来欢迎？啊，你们看我的样子，激动型的人啊，好，就冲啊！啊，我就辞掉工作冲过去了啊。哎，结果去了，当然了，哎，里面还有包含了，因为我们要去弘法，哎，知道大众需要伦理道德因果啊的教育啊，可是自己也缺啊，从小学的也不够啊，啊，所以也是去澳洲建中学院，可以跟老和尚多学习，啊，跟法师们多学习，啊，老师们多学习，啊，结果去了啊，因为老和尚说啊，来的我们呢，8个小时听经，8个小时念佛。哦，我就去了，哇，你看多美妙的日子啊，8个小时听经啊，8个小时念佛啊。结果去了之后啊，哦，有差不多5个月的时间呢，啊，每天听经念佛还蛮长的，还没达到8小时听经8小时念佛啊。5个月之后啊，因为居留的问题啊，就没有留下来，又回到台湾考老师啊，因为已经辞掉了嘛，要重新考啊，结果怎么考啊都考不上，备取啊，备取的地方好几所，就是考不上。后来就去了海口了，21年前就开始推展传统文化了啊，所以佛菩萨很厉害哦。你考试的时候啊，他会加持你写不出答案来啊，厉害吧？哦，什么时候让加持你让你写对，什么时候让你写不出来，佛菩萨厉害。好，哦，因为我前几天才讨论到那一句李白的“天生我材必有用啊，啊，千金散尽还复来”，真的考出来了。结果我怎么想写不出来啊？懊恼了快10分钟，最后才放弃。那一题2分，我差0.5分考上，他就给我扣了2分了。好，但是我假如考上了，我就没有去海口了，我可能现在就是2个或者3个孩子的父亲了。啊，所以佛菩萨加持。哎，那我22年前的愿望是什么？8个小时听经，8个小时念佛。现在经过了22年，我依然期待我能够8个小时听经，8个小时念佛。但是我现在干的活啊，越来越多，啊，所以就练我，不要分别，不要执着，安住当下干。假如我放不下我那个本来的希望啊，那我就不能安住当下了。哦，我相信啊，啊，我自己修的福报够了，哦，那就有这个机缘出现了。哦，说不定在马来西亚会出现，哦，是吧？啊，哦，突然有一个像韩馆长这样的大护法来了，啊，哦，跟我说你什么都不用管。你8个小时听经，8个小时念，然后该上课上课就好了。哦，什么事情要水到渠成，不要强求，强求就生烦恼了。啊，了凡先生说的“亦无希求”啊，不不，这个是无量寿先生啊，“亦无希求，不希求想；亦无比我为愿之想”，把这个希求的心放下。舍离一切执着，成就无量功德。这个了凡先生说的“一毫觊觎，一毫将盈，皆当斩绝之矣”。
觊觎就是哇，我好想怎么样哦，啊，将营就是一直在想着未来的事，我们就安住不了当下了。哦，比方说做的有点累了，哎呀，我还得干多久啊？这个就是未来烦恼了，要安住当下。那这个问题啊，因为我们修净土的人一提到容易往生，精神就立起来了，是吧？哎呦，弘法跟进修的人会比护法容易开悟，容易往生。其实老和尚讲经的时候常常说，你会摸，大家有没有印象？会不会才是重点，不会修，每天让你弘法，不用干其他的事，共高我慢起来了。会修，哪怕每天工作很多啊，都在积功累德。所以会不会也是重点了。那离不开老和尚说的，学佛最重要的用真心。真心首先呢，不欺骗自己。我们刚刚听老和尚说的，弘法在以前是怎样的人在做的呢？是啊，护法是弘法退休下来做的。老和尚刚刚说了，什么时候退休啊？70岁退下来做护法，因为他有经验，他有经验了。好，那我们现在我们可能没有很多弘法的经验，可是我们现在已经在护法了。那怎样才能护得好？这个我们需不需要思维？需要了。那我们在护法的时候要提醒自己，不能依自己的意思，要依老和尚的教诲，或者你所能接触到的有弘法经验很丰富的人，你可以去请教他。我们有一个信念，不求有功，但求无过。其实现在不是弘法的人挑战很大，而不是护法的人挑战很大，弘法的人挑战也很大。因为以前弘法的是什么样的人？是开悟的人弘法。陈德是21年前出来分享传统文化，跟我差不多起弘10-20年的超过一半都出问题了。你看这个弘法的路不简单哦，都要有配套措施啊。所以刚刚我们就在探讨，在这个时节因缘弘法，我们要思维清楚了。以前我们在学校工作，教课的老师是弘法，校长啊，教务主任、总务主任、训导主任，这个是护法啊，行政系统。那不能呢，行政啊干扰教学。比方说哇，这行政派了好多任务啊，
让老师都没有时间安在教学生，安在指导学生的言行举止。那这个教育单位搞到最后啊，都是去忙那些行政工作啊，做一些东西给教育局看，然后没有精力去教学生，那这不是有点怪吗？哦，所以护法，哎，支持弘法可以很好的去讲学，哎，这个是护法，哎，要的一个责任哦。哦，所以不能出现行政啊影响正常的教学，啊，我们就要谨慎这一点了。好，那护法啊，我们心中要有佛法，才好去护法。好，昨天我跟大家有分析一个词，叫“强者先迁”，大家有印象吧？好，这个不能只用在临终哈。来，我们现在拉回来，请问我们在工作的时候，我们在护法的时候，是用佛法来思维来做事比较强，还是我们？没有学佛以前的这个言行习惯比较强，哎，大家可以冷静思维一下哦。哦，你看刚刚那些题目里面，哦，说什么领导专断独裁，哦，谈了一些领导者的问题哦。哦，那我们拉回来。我们有没有观察自己在思维、在讲话、做事的时候，都是用佛法在指导自己？这个警觉性一定要有。假如这个警觉性有了，我们护法工作就是积功累德。而且因为护法比较难，啊，李炳南老师说的，困难越大，功德越大。啊，欢迎困难。欢迎困难，哦，所以从这个角度，啊，护法，哦，也很容易往生，是吧？因为功德大嘛，哎，好，啊，那怎样才能让自己在做事的时候啊，是佛法先起来？而不是本来的习惯先起来。好，我们你看越具体来探讨了，那就不能不熏习了。啊，看古人说的“三日不读书，面目可憎”。啊，因为啊，我们现在人手比较缺。啊，诸位忍者，你们缺不缺人啊？哦，声音这么小，那我得跟你们要人啊。哇，你看我越来越苗条。哦，你们人才很多，你们不可以暗砍。哇，你们太狠心了。哦，看我越来越苗条，居然人才那么多，也不推荐一两个给我。哎，多缺人，所以很可能我们护法现在的工作量啊都超负荷。好，那请问超负荷啊要不要调整调整？哎，你现在底下的护法啊，现在超负荷，要不要调整？啊，你说佛菩萨会加持的，我啊，
你很没良心的呢、啊、军人成忠啊，哦，是吗？我可以辛苦一点，可我不能让我底下的人累倒啊，是不是人军人呢、啊？啊，好，所以我们要评估啊，我们弘法的路啊，是走得长远的，啊、哦，不是走那个壮烈牺牲的路。OK， 哦，啊，当然我觉得有点没底气哈、哦，为什么呢？啊，因为曾经不止一个人呢、啊，见到我的时候就说了，啊，那时候我还没出家，他就说：“蔡老师啊，怎么跟着你的人都这么瘦啊？”啊，你看听是冲哦，人家讲这个话在提起我，哎，哦。那啊，这个最近啊，啊跟着我的呢，啊肚子都挺大的啊啊，上一次这个有一个王老师王大夫啊，哦他又高又大哈、啊，肚子很大。这一次大专营啊，他会来给我们这些年轻人谈养生。哦，所以他们站在我旁边呢，可能这样的疑问会比较少一点。哎，哦，也欢迎大家啊、哦，我们6月16到22号啊、哦，在弥陀村有办大专营。哎，无后为大，多推荐一些人来上课啊、哦。哎，啊、哦，所以不能只看眼前了、啊，要为未来着想啊、哦，多培养。啊，年轻辈的，好。那今天大家都太累了，透支了，哎，是不是在提醒我们？啊，可能要调整一下，多少人做多少事，哎，我们不要攀缘，不要一直扩展缘分。哎，多少人做多少事也是老和尚教的哦。哦，刚刚老和尚说，言行举止都是教学，大家对这一句话有没有印象？延伸开来，我们做人做事都是教学。啊，我们是做扎实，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还是我们是快速扩展，最后大家都累垮了。大家觉得是第一个政策好，还是第二个政策好？是啊，当我们一直扩展，而忘了照顾好团队的身心呢、啊，那可能很多人就会流失掉了。那我们的流动力太多了，我们又没有办法表法了。啊，身修而后家齐，家齐而后国治。哦，所以我们自己的团队啊，哎，身心要互念好，啊，学习要抓好，啊，哎，这样才能扎实，才能走得长远。我也见过那个弘法的人，啊，到处在外面讲学，但是自己的组织没有护好，哦，那这个就是本末要再调整调整了。齐家为本呐、啊，治国你要利益社会大众是属于治国层面为末，不能忘了这个本呐、啊。哦，那古人。三日不读书，面目可憎。他三天没有熏习圣贤书啊，他的正念扶不住了。哦，那请问我们现在多久没有熏习正念就扶不住了？啊，我自己的感觉啊，一天不听老和尚讲经啊，
啊，我就有点晃了。哦，所以我们护法团队啊，要听经，哦，不能忙到啊，都陷到事情里面去了。啊，我们不是为了做事而做事，我们是为了修行而做事。代表我们在做事的时候都是正念分明，我们才是在做事当中修行。好，我们是在做事当中护念团队的人。今天假如我们在做事的时候，我们都是盯着要有一个成果，而忽略了护念身边的人。哦，比方说要达到这个目标，然后自己情绪都起来了，骂了好多人，哎，结果事情做成了，人心坏了，哇，那就达不到护念自己的团队人在这一件事当中同时提升了。啊，昨天有问大家一个问题哦，啊，我们是弘扬佛法，那首先是应该让我们身边的人先得到佛法的利益，还是先让大众得到呢？近水楼台先得月啊。假如今天我是一个弘法的人，我的家庭我的团体都没得利益，甚至于还要受我常常发脾气，哎，可是呢大众听我讲课啊，因为我口才不错，大家都说：“哎呀，你是我生命中的贵人了，你讲得太好了。”然后我还蛮忙舒舒的，哦，还很舒服。那我会不会越来越不自欺欺人啊？哎，我见过修行的人哦，不喜欢回家，喜欢在道场。为什么？大家都赞叹他，哎呀，功德太大了，太发心了。一回到家，有人批评他，很不舒服。哎，大家要知道，这个耳朵哈，听了赞叹的话多了哈，批评的话听不进去哦。可是，请问大家，是大众比较了解你，还是你们家的人比较了解你？好，哦，那每一天啊，我们都要熏习啊。我有一次跟一个团队的负责人呢，分析啊，就刚刚这样分析啊。以前护法是退休的，我们现在不是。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啊，才能把护法平稳啊？其中分析到每天要听经啊。结果呢，这个负责人呢，听我讲完话，隔天到了单位，你们都要好好听经，然后自己走了，昏倒。哇，你看讲话漏了一句哦，会害死人哦，有没有啊？我就漏了一句什么，你要带头听啊，所以我有很多惨痛的经验啊。哦，还要什么？不只要带头听，还要带头落实，就是以身作则了。好啊，这个是护法这方面了。好，那我们引一句啊，下莲居老居士的教诲，他提到啊，念佛处事处理事情啊，都要用第一念，不要用第二念。其实第一念就是真心，第二念呢就是分别执着心了。第一念是积功累德，第二念就是轮回心造轮回业了。那我们每天都在处理事情哦，
那他怎么教导呢？处事时，处理事的时候啊，阔然而大公，要大公无私，不能有私心，因为你公心呢，人家都服气了。而一个领导人呢，公身名，你大公无私啊，你就没有自私自利，没有这种偏爱哪一个人呢，造成你看东西不清楚了。公身名，明白的明；诚身名，真诚。你不要常常对人有成见，你看人也看不准。我曾经在学校里面呢，看到有一些给校长拍马屁的，有一些是对校长直言不讳的，其实那个直言不讳的是忠诚，可是这个校长呢，顺了自己的舒服不舒服了，他就不能接受这个忠言了。忠言逆耳，利于行啊！这个群书治要里面有强调这一点呢。所以老和尚说的，要先自爱，不是去爱名闻利养，不是去爱这个面子，要随顺自己的性德，要公心，要真诚心，不要被自己的这个不舒服的感受给骗了，而没有办法接受忠言。所以这个自己都要能分辨出谁是在巴结，谁是真正为团体好。不然我们处在高位这个也不简单哦。那个公心有啊，才不会因为这些虚名啊、赞叹啊，就迷惑掉了。还有诚身名，真诚去做。从容身名，从容就是我们的状况啊，心没有急躁，没有烦闷，心很安定，很从容啊，去处理事才清楚。心里一急了，看事就看不清楚了。那我们了不了解自己的性格？我们会不会容易着急？着急就不自爱喽。着急自己的细胞就会死得比较快哦。心也不容易定下来哦。我们看《弟子规》里面提到了，不从容立端正，所以走路要不要缓，不要着急，凡道至重且疏，讲话也不要着急，事勿忙，忙多错。人要把事办好啊，最重要的是什么？心要安定。刚刚老和尚说的，你讲话首先要什么？你的心可以心平气和了，你再来护法。你心都不能平静了，那护不了，就护不了自己啊。你看我们昨天的课程，护法首先护什么？护自己，正己才能化人。我们现在太着急了，想要去帮别人，忽略了这个本呢。格致诚正，格物致知，诚意正心，练自己的内功修养，这个是本。后面修齐治平，这个是末。而且你有前面呢，后面会水到渠成。假如没有前面呢，那就好像是这棵树啊，没有根。那他后面就会出问题了。
好，那这个夏老说的啊，处事时阔然而大公，物来而顺应，啊，事物来了，啊，以这个随缘顺受，啊，你不要事情还没来，啊，你在那里担心了，啊，着急了，啊，事情过了以后啊，你又懊恼、耿耿于怀，这个都会影响自己的心，啊，啊，所以物来而顺应。啊，事已过，勿留置。事情已经过了，不要一直放在心上。啊，当然这个前提哦，事情已经过了，你已经检讨完了，知道怎么样下次汲取教训了，就不要再放心上了，可以放下了。事未至，勿将迎。事情还没来，啊，不要一直在那里琢磨到睡不着觉。其实这个就是用心如镜，像镜子一样，你看镜子，这个人还没到他前面来，哎，他是清净的，这个人到他前面，哎，他照得清清楚楚，这个人一离开了，哎，他也没有留在心上，我们常常说 要练自己的心是处于这个状况，我们往往比方你一个小时前处理了这件事，哎，现在有人来找你了，我们的脑子还留在前面那一件事，那这样我们就处理不好当前这一件事哦。所以立事练心哦，在办事的时候也不断在练自己这一颗心呢。好，好，那夏老接着说：“坦坦荡荡，君子坦荡荡，哈，哎，都是大公无私啊，就很坦荡。见空恒平，这个见其实就是镜子，啊，恒就是那个啊，我们称重啊，称东西的，哎，要平衡，啊，哎，不能偏哦，要平的，啊，所以要无私。”平等来对待人，对待事情，这个是用第一念，用这样的心念来护法，每天都是积功累德了。接着提醒了，若计较人我，心里面有人我是非，这一点我们自己也要关照了。刚刚老和尚有说了，引了六祖大师的话，若真修道人，不见世间过。所以这个不要把别人的过啊放在心上，这样你面对他的时候你就不真诚了，你会带着什么有色的眼镜。老和尚教我们，看到别人的过要怎么样，即内省，因为别人的过你能拉回来啊，你印象会很深，比方说，哎，我很讨厌人家这样，哎，结果一拉回来，哎，其实我或多或少也有，你就印象很深了，感谢他提醒我也有这个，你本来烦恼一转就变菩提了。我们昨天说，哎，要练哦，烦恼即菩提，真的是可以转过来的。好，所以不能计较人我，还有不能沾顾得失。我们在做事啊，不能有得失心，会影响自己。整个清净心，还有或基于义气，或迁于感情。刚刚老和尚有没有说，不能感情用事，不能义气用事？跟
下联老教的都一样。好，所以刚刚这十六个字啊，我们在工作当中呢，要提醒，不能有这样的心念，啊，不能是非人我，沾顾得失，啊，不能基于义气，不能迁于感情。好，不然这个会就生烦恼啊，流入第二念啊，就有分别执着，那变成造业了。好，啊，这个回答同修这个问题啊，啊，那刚刚啊跟大家提到啊，老和尚是三不管啊。好，那诸位同修，我们通通都得管，是吧？我们都要管人、管事、管物。哎，事上要管啊，心上要不要管？哎，你认真安住当下，处理完了，处理完了，佛号就提起来，心上不要有。哦，那承德自己一天当中啊，处理很多事情啊，哦，有时候这个手机一打开，噔噔噔啊，哦，哎，处理完，所以啊，这个分享啊，老和尚的对承德的一个醍醐灌顶的加持啊，啊，因为2019年2月15号。啊，隔一天呢，老和尚要从极乐寺啊回香港。啊，当时候把干部啊，还有两个出家人啊，这个开基法师啊跟承德，啊，叫到客厅里来啊，我有很重要的事交代你们。啊，讲了差不多40分钟啊，就是一个重点。一条龙很重要。讲完，啊，大家站起来就收拾椅子，啊，刚好，啊，承德坐在老和尚对面最近的位置，啊，不到1公尺的位置啊，很近。我一站起来啊，因为我听了40分钟啊，内心慷慨激昂，啊，我是比较容易激动的啊。不过已经比30岁那时候好多了啊！我马上说啊，弟子愿意承担。哦，老和尚讲了40分钟了，我们得表态表态嘛，是吧？哦，不然老和尚讲了40分钟，哎，一看啊，没啥欢迎啊，没什么反应啊，哦，这个师长命，行勿懒嘛。师长呼应勿缓啊，好，我马上就，当然我讲话的声音哦，只有老和尚听得到。哦，大家要清楚哦，哎，这个哎，老和尚听到就好了。好，哦，不然讲的那么大声，好像在那里标榜什么。哦，结果老和尚听完之后，马上眼睛瞪得很大。不是你承担，是佛菩萨祖先承担。啊，你把心用对就好了。哦，我听完这一段法语啊，哦，是佛菩萨祖先承担，我觉得我的肩膀啊，马上就柔软起来了，不是我承担的。哦。哦，所以一般人家给我调理的时候，就是哎，你肩膀蛮软的，哦，那是因为老和尚的法语。实实在在讲啊，这个真的不是人干的事情啊，啊，哦，我自己只是啊，这个弘法英文里面的一颗螺丝钉啊，啊，哦，我把我那个角色扮演好就对了。佛菩萨是超大盘的人啊。啊，是佛菩萨祖先承担，你把心用对就好。
我感觉啊，哎，事情变简单了。我不用管人，我也不用管事，我管一件事，管我的心。啊，我的心只要能确定了，每一个念头都符合经教，那我说的话，我做的事不会偏，那这个事就往好的方向发展了。哦，所以不怕事多，就怕心烦。心不烦了，事情再多都能处理。啊，你把轻重缓急啊，把它理出来。而当你处理事情，你很愿意承担，人家一感受到，他不会为难你，甚至于他都会替你设想。哎，人跟人都会互相体谅的。哦，好，那我们这个今天哦很有福报，啊，我们长老到了啊。哦哦，所以长老30多年护法的功力啊，这个可以护持我们啊，怎么管人，怎么管事，怎么管钱啊，是不是接下来啊，请长老跟大家谈一下。哦，我们现在还有差不多半小时时间哈，长老谈完了，哎，大家还可以针对长老谈的有实际的问题啊，可以再记下来。哦，这个既然已经抓到长老了，就不能让轻易的啊，这个把这个机缘错失掉了哈，可不能说不能轻易放过他。哦，你看这个遣词用句啊，要恭敬啊。哦，我相信啊，长老啊，他的心境啊，就是希望大家啊，道场都能办好啊，希望啊，我们净土宗啊，啊，我们净宗学会能够越来越发扬光大啊，这样才能告慰老和尚在极乐世界。